台北101烟火秀午夜准时点燃，为2026年揭开序幕。长达360秒的烟火在夜空绽放，约20万人涌入现场见证。今年首度采用意大利滴烟火，透过5大主题章节，陪伴民众迎向崭新一年。尽管飘着细雨，多组艺人轮番登台，其中最受瞩目的韩国女团 Kara 睽违12年再回到台北，劲歌热舞连发，多首经典曲目掀起回忆杀。高雄同样热闹，梦时代烟火释放长达240秒，10寸高空烟火搭配梦时代摩天轮彩虹灯光秀，点亮港都夜空。文化跨年也别具风格，知名导演蔡明亮的代表作《爱情万岁》4K 修复版，昨晚在台北大安森林公园举行亚洲首映，主演杨贵妹、李康生也到场，陪近千名民众在细雨中观影跨年，留下边哭边跨年的难忘夜晚。中央社综合报道。